各位，我本来就想要做一个双区教学影片，然后现在这一步就是拿来想要做双区教学。那双区呢，基本上它的核心价值就是要手机玩家要有那个快速切枪键，在设定中找到那个辅助功能，然后找到快速换枪这一个，然后把它开启。开启之后呢，去自定义操作。因为通常开枪是右手大拇指按住这个攻击键，然后我就把它放在左下角。那这样子每打一枪就往左下角按一下就可以做切枪的动作。然后这边就是中间这里有一个宠物的技能，在准心这边，我会建议把它放在这边，把它调到附近，然后把深度和大小用在平常不影响你射击，但是在就是狙击的时候可以辅助瞄准的位置。用完之后呢，记得快速切枪的定义是，它会切到上一把，所以在做双狙之前，要先把2把狙都按过一遍，这样子才会有。这样子，然后呢，通常我是这样子打一下，然后呢，按住切枪的同时，这样子左手会这样来回一圈一下，这样子就可以尽量的扭掉别人的攻击，然后回来的时候刚好切完枪可以再打一下，就可以就是这样子。通常如果有看我前面影片的人都会发现说我会这样绕一圈，这样速度会特别快。然后呢，再来，如果说就是在两边都拿狙击，然后要互瞄的时候啊，通常对面通常有掩体或泥胶，然后你会预测说他从左边出来或者是从右边出来，然后这时候你有时候会就是太远，然后不知道他头部的位置在哪里。如果你知道的话，那就瞄头部的位置，然后等他出来就瞄就好了。可是这也是有时候就不知道，所以我通常就只有稍微乱瞄。然后呢，再做跳狙的动作，这样子跳起来。当然这难度很高，就跟那个跳色一样，所以你要这样慢慢练，这是要抓时间，就是左手这个，左手射击你要把它用永久出现，然后自定义操作这里，把它放到这里，放在你会用的位置，然后，等我一下，我把它直接推出去，反正就是放在左边的位置，然后这样开满，然后右边按跳，所以我通常就是瞄准在这个位置，然后等它出来就这样跳。当然这难度真的很高，这要练很久，而且你只要一阵子没打的话，那个手感会真的不见，就是真的是要自己抓感觉。那再来就是交给各位自己去练习咯，拜拜。